家好，这里是365读书，感谢您的收听，我是主播超宇。今天要分享给大家的文章题目叫多情人不老，作者离歌，一起来欣赏。老来的时候，张允和还常常梳了他那奇怪的规格发饰上街，一条银光闪闪的大辫子盘在头顶，再穿一身素色对襟小褂，有的是折枝海棠，又有的是满堂浮萍，花色精致，布料考究，一点也没有老年人那种敷衍衣着潦草老去的仓促寒酸相。想着老太太在阳光下意兴洋洋，无视路人侧目，兀自旖旎而行的风致，我就羡慕不已。她当然是能压住那个阵势。招摇是女人的特权，张爱玲年轻时也穿过老祖母的褂袄，在人前姗姗而过呢。可是这样一个奇装过世的人，到老了还不是收敛锋芒，只穿一件暗色旗袍低眉做人。杜拉斯在70高龄倒也敢披着他那个大红坎肩去领龚古尔奖，40来岁时为了没有合适的衣服就不敢去咖啡馆闲坐的那个杜拉斯，只是为了一篇小说的不成形，就有半年恍惚难安，忘记照镜子的杜拉斯已不复在。70岁的杜拉斯，像所有老人一样，最害怕的只是被后浪覆盖，又被人群遗忘吧。无奈，青丝已成暮雪，一身红衣，更映出他的华发苍苍，容颜破败。张允和的那个到老还不凋零的招摇又自不同。张允和有时会让我想起杨绛，一样的书香门第，一样的知识富贵传家，一样的嫁了个情投意合的书生。也许这是一类爱情模式，而且它绝不可能存在于物欲喧嚣尘上的今时。有精神力量的人才活得有胆色、血性且张弛自如。且看他如何笑对人生。《小丑》一文中，张允和写道：有一次，两个年轻小伙子气势汹汹地闯进他家里，要他交代问题。他们给他5分钟的时间来考虑。于是在接下来的5分钟里，他看着两个批斗他的小伙子，心想他们一个是白脸的赵子龙，一个是黑脸的猛张飞。于是又由赵子龙和猛张飞想到唱戏，想到自己曾在戏里演过的几次小丑，然后回到眼前的现实，想到自己现在又是在扮演小丑的角色了。5分钟时间到了，一声喝令，该交代了。他想，如果再给我5分钟，我就可以写一篇论小丑了。不由想起杨绛的书里提到过类似的事情，他和钱钟书把批斗他们的人一一带入角色，对号入座，以美学方式细细解析，硬是把血色阶级斗争整成一黑色幽默剧了，由此给自己一个柔软的缓冲地带，在尊严和应试之间端庄地走一段平衡木。换成别人也许只是自欺机智的善意启动，可是
像张允和和杨绛这类自幼浸淫诗书的人，骨子里大概真有点知识分子的天真和玩心。所谓世子的精神优越感，这个自信给了他们凌驾于时势起落的淡泊。就像张老太太总是说，女人不要像林黛玉似的悲秋愁苦，要活得健康蓬勃一点啊。换成别人说，我会嗤之以鼻，可是这个86岁还能去学电脑，快90岁还能顶着条大辫子，觉得自己很美，身教先于言传，一辈子都活得兴致勃勃的老太太，这么勇敢老去的美女，让我晋升了。当然，张的文采远输于杨，学识就更单薄得多。一个是以学识为生，一个是生之点缀，但也因为没有被过多的知识储备所累吧，倒觉得张比杨要女性化。你总不能想象杨绛像张允和那样翘一根小兰花指，扭捏腰身去唱一曲牡丹亭的艳姿吧，更不会见到杨绛扛一个小锄头去养花除草，含饴弄孙，或是戴上老花镜给孙女的洋娃娃打毛衣。杨绛断断舍不得这样浪掷光阴，他是每一分钟都要挤出来做学问的室内学者。想想他在英国给钱钟书伴读的时候，连吃饭这种维生的基本需要都觉得是浪费时间。而张呢，他被誉为最后的闺秀，这个词意味着门第、韵致、才情，还有在乱世中承重的优雅和性格弹性。张允和写过《保姆列传》，杨绛也乐于在杂记里写他有限的社交半径里遭遇到的那些混迹底层的劳动者，拉班车的、搬煤球的、洗衣服的等等。但这些利益与民同乐的文章恰恰也说明他们是学者，是闺秀，是平民生活中的意志。多情人不老，这句话多么勇敢，多么的好。除了好，我想不出其他定位他的词。这个情也不是无非男女的那种小情小爱，而是像《战争与和平》里的娜塔莎那样，半夜坐在阳台上，嗅着夏夜清香微醺的空气，都能笑着唱起歌来，心中满溢而出的快乐。张允和爱唱昆曲，爱在海堤上散步，爱吃老母鸡汤，爱喝绿茶，爱孙子，爱给别人改名字，爱古书，爱捉小虫子系在手腕上玩，爱拍照。我爱这个到88岁牙都掉光了，还能对着照相机镜头一脸灿笑的老太太。山坡上一栋小矮房，一位优雅的女士坐在沙发上等待那迟来的拜访者，世界似乎早已遗忘，他也已经不在乎。张允和出生于淮军将领世家，原籍安徽合肥，是中国语言文字专家、汉语拼音的缔造者之一周有光的夫人，也是著名的合肥四姊妹之一。
张允和早年毕业于上海光华大学，精于丹青，擅长摄影、写曲填词，亦能工诗。晚年出版《最后的闺秀》《浪花集》《多情人不老》等多部作品。作为最后的闺秀，张允和更多表现出了精神气质的与众不同，也算得上是一代奇女子。今天365读书跟大家分享的是李歌的《多情人不老》。如果你想要看到更多精彩的美文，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365读书。好了，以上就是今天的节目，咱们明天再会。安然入眠，他说不要忘记呀，这是命运的旋律，自由飞翔，自由飞翔。从不曾低头。